那个超甜椒啊，在中国非常畅销。那我们的香蕉都是自己种的，那在产地种的过程当中，香蕉这个树啊，其实它一年一采收。对，那这些树干去哪了呢？树干我们就把它回收做有机肥，那还有一部分我们用来做制成了这样子的一个环保的面料。那今年我们正好致敬马来西亚中马建交50周年，这个面料就制成了马来西亚华服。那这样子的一个操作呢，我们可以减少全球在仅仅菲律宾产地农场香蕉农场440万只香蕉树干的一个填埋，以及减少25万吨的一个二氧化碳的排放，对环境是非常友好的。我们当然会投入市场，这样子的一个项目呢，我们在产地能解决100多人的一个就业，他们在用这个树干来织布。那同时这些面料也进入到各个的这个服装品牌当中，被用作环保面料来使用。